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邱子欣。新年新气象，新年新希望，大家都要平安快乐哦。我要今麦甲钱哦，提行阿请啊，这边有任何人，我受到危险。不，没很钱。刘佳瑶，你欢迎到我双汉多。我唔捌你。不是啊，我的意思是我无希望恁四家欠钱。你是不是哦？佫无愿意原谅妈？我知我处理代志方式唔对。别人说你是纨绔子弟了不要紧，你都不会感觉较歹势，拢袂想要较振作嘞。你要创啥？我要创啥？看你讲这侪话，今日嘴刀想要替你叫一杯饮料啊？为着你的签收哦，我袂洗面啦，啊你莫嫌我太过哦。啊，存两根在床哦，爸。但进入炸弹又贵心啦，你到底是咧惊啥？你给我停雨！爸，你来干嘛啦？我无法度控制我家己，我才无法度陪伫我的囡仔身躯边陪因做伙大汉，无法度好好教育伊，再一个一个走进去，家里已经袂富啊，已经红乖啊，我真后悔啊！要无今嘛加油，也阁会富，我一定想办法，把加油救回来，回回头。当初若不是恁爸，把你抱当羊甲车用，你今嘛唔那是孤儿啊，阁是孤魂野鬼。江慧君。你无资格讲这款话哦！帮你办大医，咱来做一个详细检查，那确定啊，哦，开始治疗，好不好？无可能，无可能！我都跟你讲过啦，我四年时已经接受过骨髓移植手术，这绝对无可能是什么血癌复发。我一定要甲话讲好清楚，我想要知影，你对我是不是？对不对？不管你对我是什么感觉。我拢要先把我对你的感觉讲出来，俊勋。我不该袂记爱情，原来的误会。虽然苦，甲再有你，予我快乐的。一个点在故乡，像醉我酒。同款的月亮，无同款的春秋。今日三顿不吃肉，不甜不甘心忧愁。不甘时间造成的围墙。用早回来陪你看同款的月亮，我想要予你一个较好的手，帮你一个点在故乡，像醉我酒。心。